大家好，我是李船长。今天在日月潭开船，电动天鹅船，30分钟一个人300块，还不错，但是速度有点慢。看一下这个风景，日月潭湖上有雾，给大家看一下操作：前进，空档，后退。 然后这是电量，现在满格 ，OK， 继续前进。这个是方向舵，这样。旁边是刚刚的码头。哦，有人在驾驶了，助理开船，大幅度转弯中。 人生开船也不过就是如此而已嘛。这台船不知道多少钱，重点不是有没有钱买船，重点是没有。